怎么去帮助一个人可以站起来，而不是永远都失智的躺在那边，失智的坐在轮椅上面，真的要站起来才是重要的一件事情。曾丽文三度中风，积极复健，行走自如，还可以帮忙搬运辅具。他以自身经验鼓励同样中风的照顾户。没感觉了啦，有有了。所以说你现在你一定要慢慢用它，让它恢复，不然你现在越来越没感觉，就是神经没有了。你不练的话，你就会萎缩。这样子做，这样子做，就是左右交叉，这样子右手慢慢走。在大家的鼓励之下，马上从沙发站起来。真的比我当初走得很好。志工除了打气，也送来辅具，同时加强居家安全。大家嘛做一支60公分的，好，上边门拢做60公分的。慢慢走过去，所以我们就结合辅具平台跟那个安美给他一整套的。我很谢谢他们，他们给我鼓励，我希望能自己赶快好，然后去找工作，照顾儿子比较周全一点。隔壁栋也有一户女士，颈部开刀无法工作，经济陷入困境，志工送来中秋礼盒。他有帮我插管，说我里面很不舒服，然后会引起有的时候会咳，大家来帮忙。度过了就好了，以后你有能力也可以出一点力。我很想哭，是因为我觉得这样子的关心关怀其实不是说每一个人都有的。佳节前夕，志工忙着穿梭长街陋巷，给别人温暖，自己也感受幸福。世间的苦我们能够出一份的力解决人家的苦，我们觉得我们是很幸福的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叶静红、余生全、曾秀旭台北报道。